夜梦打牌与人争，虚房失财事发生。梦神流血要失财，勿信做梦无兆纸，掩藏神明神主运，运星不梦神木林。若梦指人走不停，地主失财事发生。梦中关系被人戏，梦中踢球被人欺，夜梦理发被人整，刀剪头皮最为凶。蛇人梦龙运受压，梦蛇缠身运难行，蛇为害虫君要轻，大蛇入梦不及止。梦中牙掉不为凶，若无血痕无定论，若然牙掉有血痕，须防父母有灾情。夜梦走入公厕中，坑坑都有人在停，君有能力无处倾，天人感应运难行。梦见棺材要论清，若梦红棺主事成，若梦黑棺别想红，空财无盖是凶止。夜梦掉入泥坑中，奋力挣脱运难行，若然陷入泥坑中，定主运困灾祸行。梦中唱歌有悲情，梦中观舞被人弄，看者痴呆跳着疯，勿信做梦是凡纸。梦主神游在阴境，天人感应有兆纸。梦见小邪受人气，梦见戴帽防无情，梦见生胎主生气，梦见蛇咬灾祸行，梦见猫毛心不净，狗咬手指有祸纸。夜梦身被电往昔，定主困境运难行，梦中飞行的泥泞，赵玉无处把身停。夜有纷纷梦入境，神不离体在身行，人有五行运行情，天人感应定吉凶，山崩地裂不吉景，梦见泥泞运难行。梦中若见云遮月，定主运气不顺通，气血调和身藏神，勿藏在眼寐行心。梦少梦多知贵贱，运星不梦鬼怪临，天有七星在运行，人有五行星其阴，若逢灾祸年景运，五行燃灯可免凶。腊月小年二十三，劝君彻夜香火浓，大年三十至初三，夜夜灯明心亮通。大年三十善事行，扶老济贫救危困，为父莫忘心行善，不用拜庙去祭神，天气人气两相通。木色清晰火色红，五行生克藏感应，皆因天地人相通。大千世界吉凶藏，神意之来意之往，天机泄在感应中，朝夕祸福有反应。月满则亏水满溢，太过不及要审明，万般纷于论中庸，一理融贯万象中，天网恢恢藏神明，道和乾坤存感应，今人写书批神明，愚人不会感应灵，无作天机谢英歌，事事件件均验证，断意贵灾时变通，把握时机妙而应，天机谢英录天机，自古一家皆必记，吾将天机谢其中，得此珍其应珍重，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，识此修与人论，欲持趋吉能。